488 Spider 是2015年法兰克福车展法拉利推出的车款。那这辆车在总代理台湾蒙地拿于2015年的年底导入，目前的售价是1539万。那488 Spider 跟488 GTV 最大的差异就在我们的身后，它是一辆硬顶敞篷车，跟488 GTV 是截然不同的设计。不过两者共用了相同的底盘，共用了相同的很多的车头车尾的板件设计，引擎传动系统也都相同。那在动力输出表现部分呢，488 Spider 跟488 GTV 一样，都是搭载法拉利那颗刚获得世界引擎大奖的 3.9 升 V8 双涡轮增压引擎，可以输出670匹马力。而且更厉害的是，虽然它的车重跟488 GTV 多了50公斤，可是法拉利原厂宣称这两辆车都可以在3秒之内就由静止加速到100公里，非常的快速。那实际上路呢，你会发现488 Spider 跟488 GTV 比起来，虽然少了上面这块我们讲的屋顶，就 roof， 可是你不会觉得它的刚性差异很多，因为488 Spider 在整个 A 柱跟它的底盘部分是做了强化的设计。不过你还是可以感觉得到它的底盘沉稳性来得比488 GTB 来得好，甚至你在压过一些鹿眼石或者是猫眼石的时候，你会觉得细微的变化来得比较清晰。不过这并不表示它的舒适性就比488 GTB 来得差，反而是它的舒适性跟它的 Q 度韧性度调教的跟488 GTB 不同。还有一点比较特别的是，过去我们在开敞篷车的时候，你可能会担心，像我的头发是比较长的，长头发的人在开敞篷车的时候，有时候因为车顶的乱流会导致你的头发变形或者是乱，搞得你下车的时候反而变得不是很从容。不过在488 Spider 或者是之前的458 Spider 上面，你都会看到他们做了一个玻璃，那这个玻璃呢有点像回风网的设计，它把后面的气流直接排开，不会让你的头发在车上也变得很混乱，这是对敞篷车的买家消费者来说是一个非常贴心的设计。不过也有很多人问说，如果你要选择488，你该选择 GTB 或者选择 Spider。 Spider 的好处是多了这100多万，你可以享受有时候可以关篷，有时候可以开篷，两种不一样的感觉的享受，那是一种另外一种浪漫的氛围。不过这并不表示488 Spider 就不能够像488 GTB 一样给你竞技车的快感，因为在488 Spider 上面你可以看到它的方向盘上 Manettino 的旋钮上面一样有 Race， 在对法拉利来讲，有 Race 模式的车款就是他认为说这部车可以上赛道的车款，所以在 California T 上面它是没有 Race， F12 TDF 上面是有 Race，在488 GTB 488 Spider 上面是有 Race， FF 上面是没有 Race， 所以在原厂的设定上来说，这辆车本来就是可以让你在赛道上享受驾驶快感，只是它因为能够开篷，所以让你享受另外一种不同的乐趣。那驾驶488 Spider 还有一个非常好的享受，就是你可以在开车的时候一直聆听到后面的八缸交响乐。至于座舱的设计方面呢，488 Spider 基本上用的就是488 GTB 的整个布局，它维持了法拉利一贯的传统，就是将转速表这个驾驶人最需要注意到的东西设置在仪表板的正前方。那它的转速呢，最高转是8000转，跟458也就是用自然进气引擎的车系不太一样，458的红线转速从9000转开始，那488因为是用小排量的涡轮，所以它的红线转速从8000开始。那左边呢，这边有个涡轮增压表，右边是它的时速表，那它是以数位的形式来呈现，其实非常清晰，驾驶的时候你只要专注在正前方，你就会看到转速的设计以及时速。我们再看到它整个方向盘的部分，法拉利的方向盘握感都非常好，这里呢是法拉利的 Manettino， 也就是它的操控模式选择钮，
那在488车系上面呢，它有 Wet、Sport、Race、City Off 跟 ESC Off。 那它的不同点是，你在一般驾驶模式下都是用 Sport， Race 是在赛道上使用， City Off 跟 ESC Off 也就是说它的循迹系统会完全的关闭。你可以视个人喜好跟你所在的环境去选择不同的模式，不过在一般的道路上呢，我都会建议用 Sport 模式就可以了。其他方向盘部分，法拉利跟一般车款比较不同的是，它的方向灯设计在这里，它并没有其他的那个拨杆。那这里还有一个悬吊形状的一个按钮，这个按钮按下去呢是 bumping roll， 就是说如果你在地面比较不平的时候，你可以按下这个按钮。那这个按钮它会让你的悬吊变得比较软一点，舒适一点，比较在凹凸不平的崎岖路面上比较好驾驶。这个 engine start stop，那大家应该很熟悉，它就是引擎启动跟关闭钮。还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是法拉利的喇叭在这里，这两个地方都可以按喇叭，也就是说你在操作的时候其实是非常好使用的。那我们可以看到它一样有两个换挡拨片，右边的这个是控制升档，左边是控制降档，两边拨板同时拨下去就是空档。 R 档怎么使用呢？其实 R 档倒退的时候你会发现这里没有排档杆的设计，但是它有一个 R 档的钮，这个 R 档的钮按下去就是 R 档。那这个 Auto 呢，就是纯自排模式，也就是说在纯自排模式之下呢，你是不需要换挡，它就会自动帮你控制档位的升降。至于 Launch Control 就是它的起步冲刺系统。那刚刚我们在驾驶的时候有提到488 Spider 它有一个后面的车窗玻璃，就是它的按钮在这里，这个玻璃有三段高度可调。那在这个按钮的旁边呢，就是敞篷电动引擎敞篷的开关。这个敞篷开关按下去之后呢，只要14秒488 Spider 就可以从一辆性能强悍的 Coupe 变成一辆可以让你享受上空浪漫的敞篷车。作为法拉利最新的中置引擎488车系的新成员，488 Spider 跟488 GTB 最大的差异就是它在关棚之后可以像488 GTB 一样是一辆硬顶酷配，开棚之后又是一辆浪漫的敞篷车，而且两者的动力性能表现几乎是一样的。其实488 Spider 是更好的选择。